印度中部有村庄有马骝攻击狗只，将啲狗仔由屋顶掟落楼。当地传媒报道，马骝先捉住比较细只嘅狗，带到去高处，例如系屋顶或者系树上，再掟佢哋落嚟。村民话啲马骝咁做系为咗报复早前有马骝仔俾其他嘅狗袭击死亡。过去一个月有近250只狗死亡。而家马哈拉斯特拉邦两条村几乎再见唔到狗仔，啲马骝亦都转向攻击人类。村民寻求林业部协助，但就捉唔到啲马骝。